好，谢谢崇义兄，谢谢各位。今天呢，很高兴能有这样一个机会，在中共20大召开之前，我们来评论一下习近平未来的这样的一个政局和他的这个或讲中国的前途、中国的走向吧。我想绝大多数的朋友都跟我差不多，都对未来持一种比较悲观的态度。当然，这个悲观并不是说我们完全没有希望，而是说目前习近平这样一个倒行逆施，把中国拉回到文革2.0版，这个是过去很多人都没有预期到的。我记得在10年前，我跟贺玉芳教授有一次，我们在北大东门外有一个餐馆，我们很多人聚会，在那个上面呢，当时我们就批评薄熙来，那个时候薄熙来还没有倒。还在重庆搞唱红打黑，大家都很气愤。那我当时就说，我说这个薄熙来是要把文革再恢复过来。然后贺玉芳说，怎么可能呢？现在谁都没有能力再实现文革，因为现在的人对文革那个历史教训记忆深刻应该说全国绝大多数人都会反对，所以他认为我是杞人担忧。但是我却不认为，我当时就很非常坚定地说，文革即使死灰复燃，也不会跟原来的文革100%的一样，它一定是在某种形式上，因为我们现在毕竟物质发达了，手段可能更加的先进了，所以肯定是有不同的形式，但是它的实质是一样，就是毛时代文革。现在的情况呢，果然不幸被我言中，是吧？也就是说，居然是真的是到达了文革毛时代的这个前夕了，所以我现在的断言就是，如果习近平这次能够连任，有可能他是力图希望能够终身制，如果实在终身不了，他也会指定自己的接班人，可能不是一个接班人，有可能是2个甚至3个，就像毛时代一样，有一个梯队式的连续的这个接替，所以习近平一定要把他自己的统治意图。意志强加于整个中国共产党，也强加于整个的中国14亿人，所以这一点非常明显。那么作为经济学家呢，我们更加关注的是经济层面，就是中国老百姓在这样的一个变局中，他们的经济生活会怎么样？我记得在过去的30年里边，西方的很多的学者，还有中国的很多学者都曾经说过，就是中国可能会爆发严重的经济危机。可能是先由金融体系的崩溃开始，比如说股市崩溃，然后呢，金融体系内部发生严重的危机，这样的话使得整个中国经济可能处于一种大萧条。那什么叫崩溃呢？那大家都知道，1929年到1933年美国引发的那次世界经济大萧条，那就是经济危机，那就是经济的崩溃。但是在共产集权国家下的崩溃是什么概念呢？那有的人说，那这个国家难道就不存在了吗？这个经济体不存在了吗？那也不是。我们知道，在毛时代，那个经济虽然官方的说法叫做濒于崩溃的边缘，但是在从现代市场经济角度来看，已经崩溃了。毛时代的那个几十年里边，连老百姓的基本生活资料都没有办法保障，虽然通过票证制度、户口制度严格的控制和限制，但实际上它是没有办法有效的保障，所以在那种情况下，它国民经济已经是崩溃的。虽然官方不承认，那么在朝鲜，大家都知道，朝鲜也出现过饿死300多万人的情况，那它的经济也处于崩溃状态，但是他们也不会承认。所以我讲的就是说，如果中国经济出现崩溃，那就是中国老百姓的基本生存遇到了挑战，比如说现在大家都觉得不是粮食不是一个问题啊，蔬菜、水果这些基本的这个副食品啊、营养品都不是问题。但是前一段时间大家注意到，在上海进行严格封控的时候，那这它就成了问题。有的人就是连续很多天得不到粮食、食品，一些最基本的生存资料，所以那种情况下，它就处于崩溃状态。那么，在中国这么大的一个经济体，会不会在局部出现这样的崩溃状态呢？可能性非常大。
我们先讲中国的农民。过去几十年，大家都觉得中国农民富起来了，其实富起来的也是其中很小的一部分。中国的农业人口过去呢是占80%甚至85%以上，现在的农业人口已经是大幅度的下降了。现在中国真实的这个农业人口大概是多少呢？不到30%是中国的农业人口啊。所谓农业人口指的是从事种植业啊，从事这个牧养，就是最基本的跟这个农业生产资料相关的这些生产的，不算那些服务业，不算那些运输行业啊和一些派生出来的行业，就说农业种植业本身和养殖业这些本身加在一起，大约是2亿7500多万这个从业人员，这个是官方有一些数字，我们经过比对以后推算出来的。所以这么有人讲这么大的一个数字，那如果是现代农业、现代科技也是没有问题的。大家都知道，美国一共才3亿多人口，美国的农业人口还不到10%，也就是说，2000多万。那在这2000多万里边，真正从事农业生产的恐怕只有1000多万了不起了，1000万都不一定啊，就是大概是这样一个状况。但是美国的农产品丰富到除了保障自己以外，还有大量的出口，啊，所以呢，我们不跟美国的农业不是一个概念，不是一个层级的。所以中国的农业现在如果出现大的问题，那么中国的粮食供给会出现紧张的状况。啊，有的人说现在只要有钱还怕买不到粮食吗？其实不是那么简单的，是吧？遇到这个大饥馑，那就是说在经济脱钩、政治上对峙的情况下，甚至军事上出现了对峙的状况的情况下，完全有可能出现就是彻底的脱钩，短暂的彻底脱钩。那一段时间里边，中国可能会从一些西方国家不能够直接购买农产品，而是间接的从其他一些市场去买人家买过来的产品。啊，那么加上中国自己目前粮食储备，大家都知道储备这个东西有很大的虚假成分。虽然官方的数据好像储备非常的充足，但是大部分都是陈粮。我们知道这个在灾荒年间，可能人家被迫没有办法也会吃陈粮，但是正常情况下，陈粮是供牲畜吃的，就是正常人一般不会去吃陈粮。所以中国的粮食危机并没有彻底的消除，而且最近这2-3年，由于疫情的影响，农民呢大量的抛荒，不愿意再耕种。种粮食挣不到钱，最近这段时间出现了很多问题，包括种蔬菜、其他的农产品也受到了这次疫情的很大的影响。农业资料、生产资料都普遍的上涨，这个价格上涨之后，农民还能挣到多少的净利润？所以呢，大多数农民现在又想了，就是说，如果实在离不开，那是没有办法。凡是能够离开的青壮年，还会找机会离开他们的那个村庄。不去种地，而是去寻找其他的就业机会。所以我从这个方面来看，本来说中国经济最大的这样一个稳定因素就是农业，如果农业稳定了，其他都好说，是吧？但是现在农业恰恰出现了波动和动摇状态啊。那么假如说我们现在知道的中国股市一蹶不振，从习近平上台以来到现在啊，习近平一开始呢是很乐观，想让上海股市综合指数达到10000点，那时候是16000多点的时候，他就希望达到10000点。别人告诉他是没有那么乐观，结果很快跌得非常惨。到现在呢，习近平除了当时出事以后派了公安部的人到证监会去抓人，到现在中国的股市都没有彻底恢复元气，现在还是在3100点、3000点这个不停的打转。那么中国的楼市大家知道，除了一线城市，有少数的二线城市楼市的价格还保持了部分的稳定，有些楼盘还保持了原有的价格，绝大多数的楼盘现在呢下跌30%以上，有的是腰斩，还有的是下跌70%。所以呢，中国的房地产行业高歌猛进了很多年，但是现在已经到了一个什么阶段，就是房地产行业要出现崩溃，这个大崩溃在最近这2年已经显现出来了，很多地方断贷啊，然后呢很多楼盘成为烂尾楼，然后很多的这个买了房子的人去跟这个房地产商去打官司，
造成警民冲突等等，这些事情都说明了中国现在真正能够支撑经济发展的那几个基本点都丧失了。我们知道，消费、投资还有进出口贸易，过去主要是靠三驾马车，而出口贸易这一块呢，现在习近平说我们搞内循环就可以了。啊，因为他觉得自己跟西方国家搞不好，那就干脆脱钩，就搞内循环就好了。但是呢，中国的这个国民经济的依存度、外贸依存度是高达36.7%。如果突然就是失去了外贸这样一个支撑点，那么其他相关的产业有几十个甚至上百个产业都受到影响，那么当然这一块就垮了。消费靠老百姓有限的收入。去消费买什么呢？如果你已经有了冰箱、彩电，你不会再买很多，对吧？然后日常生活品呢，你也不可能买很多囤积在家里面，所以呢，靠消费不太容易拉动啊。然后投资呢，现在中国的民营企业家有多少愿意在自己国内投资的？西方的资本纷纷撤出，日本的啊、韩国的现在都在撤资，韩国的要比日本稍微更加亲华一点。啊，就是说，认为中国的这个还没有到了那种非常可怕的程度，但是现在也出现了撤资，台资就不用说了，台资、港资早就撤了，所以现在的情况就是，中国民营企业家如果能够自由地进行资本转移的话，他们一定会把自己的资本转移到欧洲、美国、大洋洲，但是现在呢，是因为资本不允许外逃，所以呢，很多企业家只能把有限的资金转出去，然后自己和家人在外面。海外买了房子，随时准备逃跑，但是还有一些人被监控了，不让他们随意的走，啊，所以我们知道现在中国上亿身家的企业家一般都享受中国的司局级干部待遇，什么意思呢？司局级干部出国的时候有边控的，大家知道这个吧？就是大学里边的校长一般都是司局级，他们出国的时候会有边控的，就是看一看上级允不允许你走，不允许你走你就没办法出国，你有护照和签证都没有用，啊。所以现在很多的大企业家，无论是马云啊、李彦宏啊，下面的有一些可能没有名气那么大的这些企业家，现在出国都是成了很大的问题。那你都要有充足的理由，人家相信有关部门相信你出去能回来，才让你走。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我想，如果习近平20大之后还是一意孤行，按照前一段时间的这种做法做下去，那就很快就恢复了文革啊，到了毛时代。文革2.0版，他现在已经做好了准备，就是供销社系统，供销社系统已经恢复，准备运行。然后呢，票证供应、户口严格监控，我相信这个方面也在进行之中。和还有一个考虑就是断网。今天我们都大家知道，微信在海外的微信跟国内的亲友进行微信的一对一的对话和语音通话，现在马上有的已经停了，有的现在马上就要停。所以以后呢，我们没有一个直接的跟国内进行互通的工具、通讯工具，都是他们随时掌握，随时可以断网。所以这个情况呢，就是说就会成为一个大号的北朝鲜。那么具体的数据我还可以讲出很多，就是中国的外汇储备由过去4万多亿美元，现在跌到2万多亿美元，但是真正应对于中短期债务以及这个正常的贸易所要进行的支出，这个数额一减掉的话，剩下的只有不到7000亿美元可以支配，所以人民币贬值是大势所趋。现在是前一段时间达到了1:7.23，甚至1:7.3。在我看来，如果20大之后习近平没有改他的经济方针，有可能在2年到3年内接近8%。就接近1:8，就是1美元可以换8元人民币，所以人民币这种贬值，有人说是对出口有利。现在呢，就是处于一种脱钩状态。那么中国产品如果倾销到发展中国家、落后国家，那是可以的。但是呢，对发达国家来讲，中国的这些产品过去他们已经领教过了，而且加上目前的这样一个脱钩的趋势，所以我相信西方这些发达国家。会减少对中国的从中国进口商品，已经找了很多可以替代的国家，像越南、马来西亚，这个巴西啊，这些南美洲的国家都在替代中国，
所以我想，这个危机四伏，经济层面，老百姓如果要是讲，现在还有一点最最危险的事情还没有实施，就是数字化的人民币。大家知道，一旦将来，它现在不是已经进行试点了吗？在有些地方发工资，说发30%或者50%由数字货币来支付。将来有一天，它如果全部工资由数字货币来支付，数字货币就赋予中共最大的权力，它在必要的时候可以让你那个拥有的那数字货币成为一分钱不值的，它完全可以掌控啊，它对个别人进行可以进行账户的彻底封杀，所以你原来还可以拿一些纸币在口袋里，以备不时不需之需啊。就将来有一天，如果真是数字化人民币大行其道，主要支付手段就是数字化人民币的话，到那时候中国可能就彻底失去了异议人士了，就是异议人士这个群体至少不敢以公开的形式再出现，啊，他完全可以彻底封杀你的经济来源，所以这个情况是非常的险峻恶劣。那我先说到这儿，谢谢各位。